你相信宿命吗？我相信因果，也相信轮回。我做了一个很长的梦，梦里有一个很模糊的人，我好像从未见过那个人。时光的山中，好像有很多事，都是冥冥之中安排好的。恭喜小姐，恭喜小姐，终于嫁得良人。你看起来很眼熟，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？藏不了故人這舊